欢迎全球的华人朋友们，电视机前面的观众朋友们，您现在所收看的是由东方卫视转播的电视金钟奖之星光大道现场。是的，我是虫虫，我是千佩。当然其实除了我们东方电视台直播之外，大家可以借由网络 MTV 的网络的讯息，可以看到我们现场直播的画面哦，同步播出了。那么现在在我们星光大道的起始点走过来的，正是我们戏剧节目女主角的入围者，同时担任我们今晚的表演嘉宾杨丞琳。丞琳今天也穿得非常的高雅。是的，我们的可爱教主今天他单枪匹马，单刀赴会，一袭上白下黑的礼服。好，待会来访问他一下。不过他礼服虽然比较成熟，但是他的脸上还是洋溢着一种可爱教主的风采。是啊，好可爱。哎呀，来 ，Hello， 丞琳，丞琳，丞琳，嗨，好久不见，好久不见，好久不见， Hi、大家好，真的要恭喜丞琳了，嗯，这次入围什么？哇，大家真的很喜欢，谢谢。谢谢。不过这一次又入围了女主角，也是表演嘉宾，觉得哪两个是哪一个会让你比较觉得稍微紧张一点点？其实我觉得，如果今天的表演成功，就是得奖了。哦，对，哦，这样子啊，那、当然在女主角的这个角逐过程，大家都觉得你们四个，甚至于还有柯素云啊，对，这等于是五强分剧啊，到底谁能够得奖都不知道。你就换换爱来讲，你表现给自己打几分？嗯，我觉得我尽了最大的努力了，但是、对于得奖是平常心，是啊，最主要还是希望今天的表演可以很成功。所以对丞琳来说，表演才是最重要的。对，她、很敬业的，你看在公主小妹里面扮得多丑啊。你讲错了，那不是公主小妹啦，不良校花啦、不良校花，另外一出，是是是是是。其实你扮马英九也扮得很好啊。哎呀，快别这么说哦，很多人都叫我说是准备模仿一下，但是我腿太短了，真的。对呀、对呀，没办法，办不到。好，那么今天呢，非常高兴呢，也非常感激我们杨丞琳百忙之中抽空前，我听说你现在内地也很多演出呢，今天特别来还担任表演的嘉宾，也希望丞琳今天很成功咯。是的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丞琳，谢谢丞琳，谢谢丞琳，这边请。
切都是为爱，没有遗憾，还有我。就让往事随风，都随风，都随风，心随你动。昨天花谢花开，不是梦，不是梦，不是梦。就让往事随风，都随风，都随风，心随你痛。明天潮起潮落，都是我，都是我，都是我。就让往事随风，都随风，都随风，心随你动。昨天花谢花开，不是梦，不是梦，不是梦。就让往事随风，都随风，都随风，心随你痛。明天潮起潮落，都是我，都是我，都是我。